家里面啊就剩这一块银元了啊，你给我帮忙看看，值不值3000块钱？卖完这块银元，下个月我都得上班去了。卖家里边最后一块银元。我看你这老大不小了，没有上班吗？来，我看看啥样的银元吧。我今年35岁了啊，说实话，一天班都没有上过来。哦，平时啊都是靠卖家的银元度日为生。哇塞，你这个北洋，这还不是普通的北洋，这是一块卷三起四的艺术字。你这卖银元为生，这看来恁家过去是地主啊。那对啊，俺家过去确实是地主，就是家里面啊给我留上千块银元，我这才没有出去工作，这是最后一块了。最后一块银元，还给你留下一个惊喜。你这个北洋不仅是艺术字，而且背面包浆还不错。这种包浆啊是属于淡浆彩，品相也特别好。你可以靠卖这个去学个技术，干个小生意之类的呀。我都规划好了，卖了这一块银元之后啊，在家里再玩半个月游戏，没钱了，到时候再当个保安之类的。当保安好像不需要技术，就是工资好像不是太高，大约也就是2-3千块钱的样子吧。你这孩子老婆的生活开销，这有点不够吧？我还没结婚嘞，这点就够了，一个人吃饱，全家不饿。关键是啊，下班了当保安不耽误玩游戏。我看你得有30多了吧？35岁了，都35了，再玩几年游戏，这身体可是吃不消啊。年轻点都无所谓了，年纪越大，这个在家久坐的时间越长，往后啊各种疾病它都来了。再说30多了，也该找个媳妇儿成家结婚生孩子了。你不能一直这样浑浑噩噩下去了。人各有志吧，我也没有其他爱好，这些年就是爱玩游戏啊。离开游戏啊，我都不知道干嘛了。你玩游戏这些年啊，主要是背后有这些银元给这顶着了。对，上千块银元在过去，那不是一般的家庭，不是乡绅就是地主。你想平时一玩10几年的游戏，没有经济支撑，说实话那都是不太可能的事儿。啥都好，就是祖上啊给我留下来太少了。如果再给我留1000块银元，我感觉省点应该能玩到70岁。我感觉你还是好好的规划一下未来为妥。玩游戏啊，毕竟不是长久之计。先说你这个北洋龙吧，你要想卖高价的话，我觉得啊，首先你去打个盒子，如果带分的话，这个价格啊它就会翻倍了。我主要是不懂打盒子，你就说这种裸币的价钱吧。裸币价格优势不太明显，但是可以肯定的告诉你，这个北洋龙远远不止3000。卷三起四主要是看了呀，就是它的整体状态。先说一下你这个艺术字的特征，你看一下它这个3和4，这和普通的不一样。3是属于双卷，就像耳朵一样；4，更有这个观赏的味道。远看啊，它就像一面旗子一样。这个是卷三起四的主要特征。这我不懂，平时啊我也没仔细看。你不说我还不知道呢。对，因为这个银元现在想卖好价钱，最主要就是看它的板好，才有这个价格优势。另外就是它这个龙鳞，你可以看一下，也确实是非常好，可以说是满龙鳞吧。刺口也是全身打，虽说壁面啊有少许的这个流动痕迹，但是根本就不明显。另外，你这个包浆也是挺喜欢人的。这个壁面包浆啊是属于浅浆彩的，你好就好在它这个包浆比较均匀，个人看啊也没什么毛病，大概能给你估到2万左右吧。2万？对，你没拿我开玩笑吧？没有，我以前可都是卖2000多一个的呀。我看和这个差不多呀。在你眼里边差不多，但是在我们眼里边啊，这都是看板的，根据他们的这个板和存世量来看价钱的。因为你以前卖了也没有留照片，具体能值多少钱？我这也给你说不了啊！现在银元啊都是1币1价，你拿了呀，只能给你2万块钱。你看你还有啥想法没有？没想法了我实在是没想到会卖那么多钱。认识你算晚了。不晚，说不定啊，你以前卖的那都是普通的。你说的有道理。既然你出那么高的价钱，我给你吧。好嘞。啥东西拿出来看看呗。就跑步的时候给地上捡的那个，看着像黄金。看着像黄金。搁地上捡的。就是上操场跑步的时候给地上捡的。搁操场跑步的时候，看着你这年龄上初中了。是的，初3，就是不是快体育考试嘛，然后就去练，然后看见这个像黄金。像黄金，然后你捡起来了。等于说是在操场上，然后你看着它有个黄蓝蓝的东西，然后把它给捡起来了。是的，这人家掉了，你看那个扣都没有了。是的。他也不烧个扣，估计他也不会掉了。
啊，这个东西看看真假是吧？啊。啊，真假这个看着怪黄是吧？是。怪你感觉到是黄金，恁化学学过吧？学过。黄金是黄亮亮的，但是我这看着颜色怪黄，但是这是个假货。你见过这个黄金首饰没？见过，好像老师戴的有，然后俺爸以前手上也有一个，就跟这个差不多的。哦，恁爸戴的也有一个，跟这差不多的。你这等于说是今天上午搁操场里拾过来的。对。你这现在过来鉴定真假，真的都卖了是吧？啊？不是吧？不是的。还上交给老师吗？准备？交给老师吧。交给老师。这很遗憾的告诉你，这个是假嘞，就是铜，你知道吧？铜跟黄金它的比重是不一样的。你自己偷，来你偷，看轻得很。要是黄金得比这重，最少得重2个。所以说你这个给你鉴定了是假的，可能是谁掉了。你看这个 W 扣没有了，这个扣掉了，这假的不值啥钱，买的时候估计也都几十块钱吧。然后你是可能老师会戴这吗？可能是同学谁带的，可能是装带入让。那有可能，那没事，你还拿着，你能拿，你直接交给老师就行了，交给恁班主任，说不定你将来考试，班主任还给你加分嘞，你这小女孩品行太好了，那拿吧，你直接拿着吧，走吧。我这一块稀世珍宝，我想让你发财，你拿了之后慢一点，老板。好，我尽量轻一点。红线妓院，哎呀，这边有一个骑马的人像，看到了吧？这骑马的人像就是俺老太爷。这个是恁老太爷。对。这个，请问你贵姓啊？我姓彭。姓彭就对了。这个骑马的，他可不姓彭。你看你老板，你咋说呀？俺老太爷在过去可是响当当的大人物啊。骑着高头大马。骑高头大马，在过去那都是将军级别的。肯定将军级别啊！这一块医院都为他打造的。都是为恁老太爷打造的。对。你这有啥依据啊？俺老太爷70多岁才有俺姨，这叫老来得子，知道吧？对，那70多岁，老来得子，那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。高兴坏了！俺爷现在都是90多了。这块医院在俺家放了将近100多年了。那按照时间来算的话，那应该在恁家有100年了。在俺宗堂里一直供着。当不让宝贝供摸，对，不让看。你是第一个陌生人看到这个医院。那你说我这3生有幸啊！你这今天拿出来想干啥？我跟你说呗，我要不是急用钱买房子，我都没叫他拿出来。那我得仔细看看。我跟你说一下，你这个确实是银的。你看啊，你给我的第一上手感觉啊，确实是银子，这银色在这放着了。但是你这块银元啊，我第一印象啊，就是感觉挺新。肯定新啊！没让第几个人摸过，俺老太爷、俺爷，你等于说是没有流通过。对。就是专门为那老太爷打造了，一直在人家放着。哎呀，咱看看背面，背面写了红线妓院4个字。看见红线3层楼没有？看到了，这有一个门楼。对，这都以前俺的家。这是恁家。对，俺那个时候都住3层楼了，你想想有钱没钱？确实有钱。我给你简单的讲讲啊，红线这是袁世凯当时称皇帝的年号。袁世凯称皇帝，实话实说就称了80多天，然后就下台了。这块银元啊，我跟你说一下，它的材质确实是银的，在我们行内就像这种银元称为1兆币，它的全名是袁世凯骑马银元。至于你说的这个门楼，过去是恁家的楼。对呀。这个是北京的前门楼。俺都按照北京前门楼造嘞。这个不带抬杠。然后这个环材啊，你看上面的环材，这个包浆，它这种包浆啊，就1个字新。这种工艺呢是现代的工艺，在恁家啊，你说放100多年了，别说100多年，我感觉2年，它都已经很不错了。因为银子啊，2年内它有包浆，而你这包浆，说实话是做出来的包浆。这边齿啊，这一看很规整。因为这种1兆币啊是现代的工艺，这个行内玩的人也不少。我今儿来了，我都想你挣钱，我多了我也不要你都给我100个 W 都中，100多个 W。对，我给你简单的说说这块银元呢，它和那个普通的袁大头重量是一样的，26克多。银子大概你也知道多钱1克，然后你至于100个 W， 我都感觉着这有点太虚，因为这个东西啊确实是独一无二的。你说它独一无二，它就是独一无二；你说它稀世珍宝，它就是稀世珍宝啊！
因为这个一般玩这种音乐都是那种国宝榜，知道吧？在我这我给不了你，打不了。你是要不起，老板。不，你平常光玩袁大头，那也太多的东西，这种稀世之宝你都没有见过。哦，那今天我算见识了。这个东西你还拿回去，好吧？这个至于光换房子的东西，你还包起来，来还包起来，别让第三个人看了。你这老板们给你几杯，你不要几杯，你要你挣钱了，你看你弄了现在你我这挣不了钱，拿着生意往外推。你再转转，你再转转，好吧？我这要不了。我看你也是没有发财的梦啊。好，我这个人嘛也比较现实，像你这种东西吧，我也不想发财。你再转转吧，哈。一般人我可不敢让他看俺家祖传的金锭。听说现在黄金涨价了，你帮我看这2斤的金锭值多少？黄金其实涨价，一般祖传下来的东西也不能乱卖啊。黄金的金锭，真大个都是才2斤重吗？我用俺家卖菜称过了，2斤还高一点嘞。大概重量是2斤多，是不是得用电子秤精确到0.0几？精确到0.0几倒不必，即使你这个锭子是黄金啊，绝对不能按重量去算。我看你这个锭子保存的挺好，背面你看还带蜂窝，确实有些地方泛黄了。字面刻了有25两的铭文，这谁告诉你是金锭啊？这是俺妈告诉我嘞。其实这个之前是俺老太爷留下来的。农村人不知道这咋放，之前都放房梁上面。你在哪放着都无所谓，只要安全就行了。因为在古代啊，黄金无大锭，也就是像这么大个的金锭啊，基本上没有。你这一个女孩拿过来，这是咋回事？我今年才大学毕业，准备在城里面买套房。俺妈都把这个金锭交给我了，说卖了看看能不能买套房子。那如果是金锭的话，全国各地范围内都可以买房。但是你这个我看着并不是什么金锭啊，这上面泛黄，其实就是它的褒奖，所以你这心里边得有一个准备。其实吧，我看中了城里面一套复式300平的房子。卖房的销售他见过我这个金锭，愿意用一套复式换我这个金锭。我害怕吃亏，所以来找你估估价。你看那个复式多少钱？150万。150符合咱们这里边的房价。有2个问题你得搞清楚：卖房的销售他是否懂金锭？他好像懂吧？如果懂的话，恐怕不会给你换了。另外就是你这个金锭的实际价值。价值我是这样想的，2斤1000克，按500克，按500块钱一克，也就是50万块钱的金价。再加上它的股东价值150万也差不多了。如果真是金锭的话，你预估了后面再加2个零。真的吗？那多吗？对啊，我只是给你打个比方而已。很可惜你这个确实不是金锭。第一，重量不对称，像这么大个你看又有那么厚，别说2斤了，3斤4斤，黄金还是有了，因为黄金的密度嘛比较重。第二，就是黄金它不会氧化，你在这个化学课上应该学过吧？我学的是文科，对这个不太懂。你不懂，我来告诉你黄金无论放多少年，它是不存在生锈变色的。表面你看看起来泛黄，但是实际它却不是真正的黄金。第三，如果你这个是金锭的话，绝对不会有这种蜂窝，一般只有银锭在浇铸的过程中，由于温度的差异才会形成蜂窝。最后一点就是你这个锭子上面刻了铭文，虽然说这个字体整体上看上去有点潦草，来看一下这几个字，细银。过去的细银就相当于是纯银的意思，重量是25两，所以综合而言，你这个并非是什么金锭，而是25两重的银锭一个。不会吧？这怎么可能是银锭嘞？你再帮我好好看看，这个东西究竟能值多少钱？从金到银这个价格就大打折扣了。银子自古以来它都很便宜，1000多克的话，加上股东的溢价，现在我大概估一下，也就1万多块钱的样子。才1万多块钱？对。那这买房子的话太少了。那肯定了。那个卖房的销售，如果他应该不懂，如果他执意要换的话，我不用考虑，我直接给他换了。你拉倒吧，一个房产销售，你想想他手里边能有多少钱？你知道鉴定，难道他拿着你的金锭，他都不知道鉴定吗？对吧？这我就不知道了，他有可能是自己收藏的，我再去找找，我再去找他碰碰运气试试。1万的东西他为了这个东西，能会给你买150万的房子吗？我感觉你还是谨慎一点为好，别付完首付之后，对吧？这个金锭他才不要了，那你就麻烦了。防人之心不可无，害人之心不可有。再说吧，我找他去。谢谢老板。没事。回来了。哎，老板
这个让你看一下这个东西啊，就是俺家祖传的祖传之物。祖传的啊，这是传家宝。啊，传家宝有啥来历没？不跟你说了吗？传家宝。传家宝。然后你看这个，碗看见没？看到了。那你说那祖上也不是普通老百姓？那肯定了，普通老百姓能用这个吗？那这个我感觉这是带个这都是一般都是鱼刺的呀，或者是咋的？算你有点见识，碰见识货的了。这是咋说呀？这个东西想拿回来干啥？卖啊，这不能拿吗？这不是该结婚了吗？这原来这一代一代传下来的都不叫卖啊，对，祖宗都不叫卖，那肯定不让卖了。这现在没办法了啊，这该结婚了，这为了繁衍后代，这开枝散叶了，你不卖不行啊，做出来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，现在让你捡个漏啊，叫我捡漏对，想卖多少啊？你大概一件吗？估计家俺弟兄俩给个弟兄俩500万吧，给一个人250嘛。你这话250万嘛？不是老板，你这说话，你不是你的意思500万的话，那俩弟兄俩不都是500除2？就是了，正好250。那不是250万，这是用词不对啊。250万啊！你能拿你给我高一点，我给他少一点。我拿过来了，我给他扣一点。你的意思你要300万，他要200万？那这都是俺俩的事了。你先看，这全咱俩的事。我仔细看这个东西不值那些钱啊，伙计。不值那些钱？对。那这个400多？50块。多少钱？50块钱。50元。50元。不是50W。不是50W，这等于说是。这啥东西？你没看吗？这东西。我看了。光那个关这你看不出来那来历吗？我看不出来，50块钱你要干看不出来给50块钱。想卖都卖，不想卖都不卖。你看吧。水平不行，我看一下还不给你啊这。你那水平不行。那你再转转，拿个东西想卖50块钱的东西想卖500万，可能不可能啊？你说可能不可能？你不懂都不懂，你别诋毁俺祖宗传的东西，你这是。哎。你不懂，我找懂的人。那好吧。啥东西拿出来看看呗。好，看看。这个啥东西我也不知道。这是个啥东西？这是啥东西你都不知道吗？不知道。这放多少年了？放100-200年了。放100-200年了。这是个啥东西？跟你说吧，这是个秤砣。秤砣。对，你光知道这上面全是皮剪子，是吧？对。这是过去用的秤砣。过去人用秤砣不都是这吗？说100-200年，反正也有100-200年了。这上面反正你看顺治。对，这都是皮钳子。你这想弄啥？卖了。现在等于说是想过来估价。估价。这个东西啊，你能值多少钱？这个顺治你也知道，它这个本身这个小铜钱，咋说嘞？那就是几块钱一个的。几块钱一个？你现在100-200年了，咋着？一个100呗。这有50-60个，还得值个18000呢。一个100，50-60个18000，你这账咋算了嘞？这放在实验堂了嘛，老东西老东西确实是老东西，但是话又说了啊，它这外边包的是青钱，但是里边啊，我估计是宋钱比较多一点。再话又说了啊，它即使不是宋钱啊。这个东西啊，搁这来说，以前过去都像咱那小零钱一样，你想说100-200块钱一个，它没有那大的量，知道吧？再说你这18000，说实话有点高了。跟你说，它是一个秤砣，这咱搁这来说啊，不讲你卖也好，不卖也好，就是可能这个东西也都是几十块钱，不过百。那你要不容都不卖。那你只有放住了，你都是再放多少年？说实话，咱搁这来说呢，它都是这样的，那过百，这是它的一个正常的一个流通的一个参考。你要是想弄个18000嘞，再放多少年，再那啥，说实话，那都有点扯得太远了，是吧？那不容了就算。走，你还继续收着吧。好。我就这一低头，准备擦鞋上的土，就看到了这个戒指。还以为是一个啥呢，上面还带一个小石头，看着还怪支棱呢。来帮我看看能值多少钱。一位60多岁的老大爷边说边递给我，我在计算器上打出回收价。老大爷看后有点小开心，说给这点钱够买几双新鞋了。今天上午的时候，
一位60多岁的老大爷站在店门口，看上去像是有事的样子，离多远就向我摆手说出来看看，还特意让我拉进隔壁小胡同里，很神秘的拿出一个金戒指递给我，说来帮我看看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。我接过老大爷递来的这个戒指，看上去上面戴了好几颗石头，中间是一颗绿色的宝石，活口的黄金戒指，最下面还戴了一个皮套，里面看上去黑乎乎的，有点脏，戒指圈口已经很明显的变形了，看上去应该是掉地上很长时间了，经过一段时间的风刮日晒，才会变成现在这样的模样。拿着这个戒指，我听老大爷说着话，老大爷说这个和自己有缘，前几天鞋上有点脏，自己也就是蹲那里敲打鞋上的灰尘，一个不注意发现鞋子旁边竟然一个戒指，捡起来一看，虽说有点脏，但是重量还是有的，托在手里沉甸甸的，颜色看着发黄，自己不确定是不是黄金，所以就给我们拿了过来。说实话，我说如果这样的戒指是黄铜的，掉地上一段时间就变成黑色的了，而你拿来的这个已经还是黄闪闪的，大概可能也就是2克左右的黄金。我直接在计算器上打出730的数额。男子看后有点小激动，说这些钱已经很不错了，可以买10几双布鞋了。说是这个说法，可是我也微笑着说卖了可惜了，上面还带一颗石头，清洗一下还是可以佩戴的。老大爷也是看得开的人，说自己也不在乎这几个钱，意思就是卖了钱没有用，不如自己拿回家放着，好歹也是一个物件。说完就拿着戒指走了。其实大千世界真的是无奇不有，有些人低头拍拍脚上的尘土就能捡到金戒指，而掉戒指的人往往是那些带活口的马大哈。但是也不能全怪他们，有些老年人手指变形了，稍不注意也会滑落掉，就像老大爷捡的这个戒指，肯定是不小心甩掉的。希望戴活扣戒指的朋友仅以此为戒吧，大家觉得呢？你好，过来了呗？哎，老板，我有2块银元，我卖给你。好嘞，我给你看看啊。一块银号，一块大青。你这2块银元在哪弄的呀？这个可小的，这个是俺婆婆给我的，然后这个大的，这个比较值钱的，是我搁俺一个可好的朋友那买的。哦，我明白了，这个小银号算是恁婆婆送给你的。对。这一看这都不值钱。哦，不值钱，你咋知道不值钱？你看那小的搁俺了，搁手上摸着，还没有一个小戒指重的，它能值啥钱？我怎么着值个100-200块钱，顶多了吧？那我跟你说一下，这个是江南的5纪年，因为老江南啊，总共有8个有纪年，一个5纪年。当时说白了，这个老龙啊，就像这个5纪年的老龙，他当时就发行了2-3个月吧，当时那个江南省它就没了，所以说就没来得及发行，江南省就没有了。后来在这个老江南的这个模具下做了戊戌，戊戌本身发行量就少，你这个是一角类，这是属于老江南老龙一角，这个存世量比较少。来看这个是那朋友500块钱卖给你了是吧？对。这个是大青，这个是宣统3年做的，他们咋说哎？这个是一大一小，就像这种银元的话，确实这是1块的，在当时这是1块。哦，明白吧？那这个是那要好的朋友送的。对，俺这个朋友跟我关系可好了，平常我要有啥不开心的啥事我跟朋友讲，他都是那种都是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那种，是吧？对，都是给我传递正能量，都是劝我，可好了。啊，500块钱他卖给你了，对，让你捡个漏。对，你这500块钱不是给捡来了吗？那是你这说实话，如果是真的，这500块钱确实给捡漏差不多。对，关键是啊，你这个1块的这个大青是假的，你看做工非常粗糙，对，包浆这一眼夹、边齿各个方面全是假的，就像这种银元，连银子都不是。你这500块钱，说实话打水漂了，反而不可能。我一个一个跟你说完吧。反而你这个5纪年的这个一角，我跟你说，当时发行量啊，少之又少，少到哪种程度呢？当时可能总共发行的也就最多1万个，明白吗？对，我们说实话做这了做30多年了，第一次遇到，而且你这个特别好，你看你这个包浆特别自然，特别温润，尤其是它这个龙鳞，因为这个东西啊，主要是看龙鳞了。你看这个包浆特别漂亮，说实话，你这个现在如果让我们回收的话，我估计最低得2万起步，
也可以这样告诉你，这是恁婆婆送的，对吧？对，俺婆婆送我了。对，2万起步。那这是原来都值钱吗？那这现在太少见了，物以稀为贵啊。老板，这个银元是都现在才值钱的，还是原来都值钱？原来说实话，就像这种小银号，原来也可以。当然了，现在是越来越少。我们30多年了，第一次遇到这种，肯定是，很值钱了。那我都说，要是原来都值钱，俺婆婆不可能舍得给我了。她肯定她也不知道值钱。那要是能值钱，她都不会给我了。俺婆婆你都不知道，那真是铁打的公鸡，1毛不拔。铁打公鸡1毛不拔。对，那是抠了很。平常我跟俺老公有点啥矛盾，从来都是吵我的，根本都不护着我，啥东西都是向着他儿。那你现在不是知道了吗？对不对？我现在知道，那是关键是他现在是因为值钱了。那原来他给我的时候那不值钱。看来你等于说是戏台上打架，你现在还不知道真假。我跟你说，俺家的事你不知道太复杂。这个你确定是假的吗？对，这个确定是假的。我跟你说，我根本都不相信你。俺这个朋友，你知道，俺俩关系多好，俺俩都管穿一条裤子的人。给你说那清楚了，你还不相信？你还嫌弃那脖子？我跟你说，是吧？这个东西啊，哑巴吃饺子，心里有数。我跟你讲。那你这样说的话，茄子炒糊啊，我都给你不分青红皂白了。俺朋友对我啥样，我跟你说，我心里有数。我觉得他真是个假的。俺朋友他也不知道那是假的。好吧，既然你这样说，我也不说其他了。我觉得这个谁对你付出真心，谁究竟在敷衍你，孰轻孰重，明眼人一看就明白了。所谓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，基本上就这样了。这样吧，你这2块银元还拿着吧，好吧？好，中。我这个妹妹啊，太不懂事了。5年前借了5万块钱，哪有这天天撵着我要钱嘞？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啊！有钱了还给他就是了。你这应该是急用钱来卖银元。我看你这块银元不得了啊，还是一块大清玄山里边的名玉品繁龙，这样的银元太少见了。这是搁哪来的？5年前我借我妹妹5万块钱就买了这块银元。这不是越还越值钱吗？他怎么就不明白这个道理嘞？5年前5万块钱买一块大名玉品，说实话，如果是真的啊，你这买的也太便宜了。可是关键你是借妹妹的钱买的，妹妹应该对银元啥都不懂。我看你倒是胸有成竹的样子，你认为它很值钱吗？刚才你不是说了吗？我这是捡个大漏像这样的银元我也不舍得卖，卖了5年了，一直没有人开出合适的价格。一块这么好的币种卖了5年，居然没卖掉。其实像这种繁龙啊，真品的话，毫不夸张的说，有钱你未必能买得到。今天你既然拿来了，我就简单的跟你说一说。繁龙是大清玄山最早的玉制币种之一。模具呢是外国的设计师制作的，它代表着当时这个西洋派的一个设计风格。壁面看上去立体感十足，比常见的大清玄山漂亮。尤其是它这个龙面这一块的设计，龙是从右你看到左设计的，与当时被称为繁龙。别的大清玄山龙面全部都是从左到右，设计正好相反，所以当时清政府直接给 pass 掉了。所以也就简单的铸造了几枚样币。目前来说全世界范围内它这个存世量也是个位数，所以繁龙是大清玄山里边的一个大名玉品。也是我刚才说了，你有钱不一定能够买得到。你这5年了没买掉，我看这一定是你给别人漫天要价了。我绝对没有漫天要价，5万块钱买的，说实话，我就想卖50万，4倍的利润我已经心满意足了。要价50万确实要求不高，一般裸币不入皮盒没人敢要。况且你这块币我咋看咋不舒服。你看它这个包浆怪怪的，看着像五彩，又谈不上这个一眼开门。这样的包浆10有8、9都是做上去的，只能说明它这个时间不够长。币面整体压力没有那个样币的压力感。样币的模具是属于那种全新未磨损，基本上铸造量很少，压力十足。说实话应该是浑然天成的。你看这上去明显没有压力感。你再看这个边齿一个字软绵绵的，齿边整体保持一致。这样的银元只能说明是新铸的，除了这个材质是银的之外，我也看不到它能值5万。说实话我拿给很多人看了，你们说话就像商量好的一样，有人最多出500块钱，这难道真的是我看大眼了吗？第一，我不知道你都是找谁看，我们确定也没商量过，东西确实是有问题。你想想过去的东西，它即使没有流通过，在任何人手里边，它放几十年，
他应该是有褒奖的。你这应该是看走眼了，说值500，实话实说也是多给了。现在顶多也就是一个银价，银价的话20多颗银子也就100多块钱吧。照你这样说，我赔了49500块钱，这都是俺妹妹借我钱惹的祸。她当初要不借我钱，我也没弄成今天这个样子。哎，你这话说的就不对了。恁妹借给你钱啊，完全是看在你是她亲姐的份上，对吧？况且她还不知道你是买假货去了。你看大眼，你不碍妹妹啥事儿？说实话，主要还是你对这个银元完全不懂。你想这5万能捡个几十、几百万的漏，现实里边发财哪有那容易啊？闹成今天的这个样子，只能说明啊，你粗心大意，以后千万别犯这样的错了。哎，都怪俺妹，不是她呗，我也没上当受骗。我这有一块装盒的银元，看着这颜色咋灰不溜秋的呀？你给我看看值不值1000块钱？哎呀，你这块是24年的北洋记忆局，装的是 NGC 的盒子，这看着灰不露出的是他的褒奖，拿在手里边，我看着一眼开门啊，值不值1000？你这行情你都不知道，这东西不是你的吧？你这话说的太专业了，我这有点听不懂。这块银元是俺亲戚拿来抵1000块钱的账。我这说的也不是太专业啊，意思就是你这个银元真假没问题，1000块钱抵账来的话，只能说是被你捡个大漏。你这个亲戚应该是个老年人吧？对，俺姑今年确实都70多岁了。他上次急用钱，从我这借走1000块钱。昨天拿这个给我来抵账来。原来是这就对了。他这个应该是拿来恁那个家里边人来。具体他也不知道能值多少钱，我建议呢还是趁早把它还回去，因为他不懂，你也不懂，这块银元说实话放你手里边也没啥用。你看你这话说的，俺姑他是一个多么精明的人啊，10块钱字幕他都要精打细算一下，更何况这是1000块钱来抵账了呀。对啊，恁姑这次是聪明反被聪明误啊。人这一辈子啊，太聪明的话，有时候也会犯糊涂。他拿过来的这个银元啊，来抵1000块钱的账，只能说明他不懂。你这块银元啊，是24年的北洋记忆局，也就是我们常见的北洋龙的前身，也就是光绪25年以后铸造了，全是我们现在常见的那个北洋龙。第一，北洋记忆局它这个发银量少，量少也就意味着它这个存世量不多。你看最常见的有23和24，23年相对来说更少，但是它那个龙的设计啊不是太好看。24年的这个虽然说壁面整体看着更舒服一点，从这个审美角度来说啊更好看一点。23年的记忆局啊设计的更单调一点，24年记忆局各种版更多一点。老板，你先暂停一下。你说的这些意思就是它少呗。对。你就直接说它值多少钱。我说的意思其实就是这个银元的发行量少，一块银元能值多少钱啊？具体还得看它的品相。首先呢，你这入的是 NGC 的盒子 ，NGC 啊是国外比较权威的评级公司，它给的状态你看是 AU 的底板，对吧？确实你这块正元，我看壁面的话。很少的这个流动痕迹，壁面也可以说看不到有任何瑕疵，而且还带淡淡的五彩褒奖。好就好在啊，这个制口龙鳞全身打，记忆局这个版啊，它这个龙鳞设计其实是非常差的，即使 MS 级别的底板，也可以说也没有你这个状态好。你看龙鳞也可以说是接近未流通，这说实话这是没给分，就你这个状态绝对是低评了。如果说给分的话，6位数是跑不掉。就目前你这个状态来说，少说的话还得4、5万。就这一块破银元4、5万。对，你这说出来谁相信啊？反正我是不相信，这些绝对不可能的。你这有啥不可能的？状态好，它就值这个价格。你主要是不懂行，你说实话，就这些入了盒子的东西啊，壁面好坏咱都能清清楚楚看得到。我刚才跟你说的这个记忆局，它这个发行量比较少，这样的银元啊，肯定是懂行的人来收藏的，这肯定啊是被恁姑不知情弄巧成拙，给拿过来还账了。那我就讲出就说，暂且先替他保管着，说不定时间长了，还把这事给忘了。我劝你啊，还是给那姑送回去，不可能有这样的好事，对吧？你这胡着哈着装不知道，本身都是亲戚的，你这样捡大漏赚大钱的事，终归啊还是纸包不住火，最后被他们强行来要了。说实话，到时候闹了都不愉快了。你仔细想想，这本身几万块钱的东西，被那姑1000块钱给贱卖抵账了。对吧？都像他那样的精打细算的脾气，肯定会给你誓不罢休。
老板，你还是别管了，这我自己的事儿，我自己解决。哦，好吧，好吧，那你好好的考虑考虑吧。也不知道谁那么傻，这好好的2块大黄金，你说谁往垃圾桶里扔？你还真别说，你这俩还真不是一般的黄金。你看它这个外观形状像马蹄，在我们行内称之为马蹄金，这该不会是你在垃圾桶里捡了吧？对，这是我婆婆妈在垃圾桶里捡的，捡的时候外面还有2个好看的包装盒，没想到这竟然花了意外之财。那如果是真黄金的话，确实是发一笔意外之财。现在黄金价格啊，处于历史最高价，这2个个头估计得有2-3斤，你就是按金价卖得大几十万价值了。你更何况马蹄金是过去的古董，那如果是真的，这价格不可估量啊。具体能卖多少钱还不知道。我早几年称量过，2个不到400克。我都准备为这2个黄金离家出走嘞。因为这捡来的马蹄金离家出走，那确实是挺让人意外的。首先真假你也啥都看不懂，另外像这种马蹄金这么大个头的话，2个不到400克，这重量有点不对啊。我不管它重量对不对，我婆婆妈捡来这2个马蹄金就应该是我的。想给我妹妹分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我听出来了哈，你这是一个人想霸占妹妹的那一份。如果这俩马蹄金是一个试金石的话，那你这想据为己有，这好像这么办的话，那你这个妹妹，你在她面前说不过去啊。我就告诉他们2个这东西是假的就行了，因为我娘家妈还有个弟弟，马上都要订婚了，彩礼得几十万，我得给他拿出来。这相当于是绕了一大圈，最终马蹄金卖了是为了帮娘家人。有一句话怎么说？伏地魔，我只在网上看到过，现实中确实没见过。我觉得你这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这有啥过分嘞？我就一个弟弟，我不帮他，你说谁帮他？那是帮弟弟，这是太正常了。那兄弟姐妹之间帮忙很正常，这关键是看你怎么个帮法。这拿着婆家的东西，关键是你这个马蹄金都没有分配清楚，弄得与婆家人不愉快，一味的去帮恁弟弟，这于理不通，让人大跌眼镜啊！你也不用讽刺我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，我的家务事你就别操心了，你就说能值多少钱嘛。那行吧，我给你简单的看一看，如果这俩马蹄金是真的，价值确实不可估量。因为马蹄金它不只是传统的黄金那么简单，传统的黄金你要多少，只要手里边有钱都可以买得到。细看你这个马蹄金，这上面你看打了都有钢印，虽然说看不清是啥字，但是它只要带字口，那它就是古董。但是你这2个颜色看着有点像黄金，唯一啊就是重量不达标。我们也别研究是哪个朝代的东西了啊，就单说这个材质啊，绝对不是黄金。不是黄金是什么？人家今年有来表示收不起，所以我很无奈的，才找到你们搞收藏的。人家收不起，可能也是看出来材质有猫腻了。你细看一下，这马蹄金有这么大个，它不可能只有区区200克一个。按黄金的密度来折算，怎么着也得有1斤多重啊。另外从颜色上看上去啊，虽然说看起来很仿，但是表层啊还是有点泛红，其实就是褪色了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过去的马蹄金也没有这么厚实，形状它更接近马蹄，边上显得很薄，大多数都是1斤重，重量不对，颜色不对，咋看啥都不对，可能你这结果啊，让你这个小算盘可能要落空了。不可能是假的，我弟弟还等着我给他筹备彩礼钱呢。这样吧，2个按400克算，你给我20万吧。你别说给你20万，200块钱恐怕也给不了你。弟弟的彩礼钱无论多少，你这个当姐了呀，都不要去给他承诺，因为人家那条件也不好。如果好的话，也不至于说你是单独对吧来霸占这俩马蹄金了。你仔细想想，如果这俩马蹄金是真的话，别人也不可能往垃圾桶里扔啊。反正这一番鉴定之后啊，这也不是真的。反正现在的艺术品嘛，分文不值。好了，我也不卖给你了。我看你是想私吞我的马蹄金。没有，你别误会。